本届世博会期间，全省共签约144个合同项目，总金额达565.61亿元。那么华为云与贵州的结缘应该来说又创造了一个里程碑，那么也是华为云史上发展的一个重大的标志性的事件。13五以来，贵州软件和信息服务业收入增长了3倍，我们建成了国家互联网骨干直连点。